Hello， 大家好，我花车白小生，直播间 ID 176245啊，各位老铁，点一下关注，点点直播通知，一点毛病没有啊，一首玄武盾斩月刀送给你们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。慢吧，你不要睡着了。玄武盾斩月刀，刀斩孟婆不久休，龙鳞剑我烈火烧，刀刀烈火斩停酒。家中缘，纵观七星封我林，心血版藏龙玄，我注定留名数百年。挥洒热血夺皇冠，出景生情去画面，暴击所有恩与怨，我破天呐喊再重现。倚南山，迈错队，出笔人生一场醉，曾伴风月归晚岁，我一字一句你教会。同情看淡这红尘，何为名利何为神，人鬼神几何门，我怎能忘记了你灵魂。落叶被那风而卷，反复难道你惊险，字字句句之经典，另类呐喊太优雅。被你傲立龙云阔，斩凤尾夺龙珠，长天一战太模糊，我只愿助你的破钉杵。斩龙刀踏如雪，一剑定破万物灭，二挑双三断六界，三气无极创霸业，三转乾坤惊天斩，呐喊天地云震撼。无落大道再次战，我血染三界天地颤，天地颤我心如麻，心热如麻热天发，抓鸡藤招彩霞，呐喊一生的年华。光辉落入终南山，一路定要霸天分，何人伴我一身山，我脚踏飞燕踏云端，飞燕落金云落，火风招展烈日射，碧海湖水天澈，日夜扭转星闪烁，日光照耀灿北斗，我似猛虎在怒吼，断情笔离别酒，断到何时我在手，在我兜转乾坤，三界呐喊天地昏，吞山河天色昏，逍遥一身揽天尊，再回江城狂风懒，昔日辉煌难再免，孤身一人在呐喊，何人看破月光散。收，老铁们评论双击666。